人真的好多呀，好多排呀。录一下我的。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。我们现在合到第几杯了？第三杯了。第五杯了。那一期 vlog 我们来到了 Temecula 传说中南加州的小纳帕，现在要吃一家当地的特别有名的 brunch， 叫做这个。我们现在吃完了午饭，然后打算要去揉揉抱抱小动物去了。揉揉抱抱举高高。等一下，你刚才说的你每天都在揉揉抱抱小动物是什么？你在说我是小动物是吗？对啊。我们来了，小动物们。呜，小动物。我们到了这个 Sugar Plump， Sugar Plump。小骆驼。哦，好大呀！看我，这是我的手，这是这个牛。猪猪，你快看，这是你。哦呦呦呦！啊！不要吓到它，对。嘿嘿。猪猪，猪猪，哎，他仨在干啥呀 ？Hello，Hello， 嘿，动弹动弹。Hello，Wake up，Wake up。它出来了，你看它。停。嘿，嗨。啊，它回应我了。你还说嗨是吧？Nice。你还可爱呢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馆长，馆长你怎么在这里？就是帮助你眨眨眼，然后带着回动。我们现在来到了 Wilson Creek 的酒庄。是哪只小猪说葡萄要种在大棚里的呀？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。享受我们的，差不多有了，拜拜。